刘姐，那你学一下虾妹给我看。虾妹啦，8、9妹啦，虾妹超虾那一种。啊，他们要搓电子烟呐，然后他们那个指甲很长嘛，因为他们。他小啊，他小啊，他们按着那个绿嘴，你知道吗？这样。他小啊，哥，他小啊，哥开快点啦，哥。妈的，三哥都开很快。那个大桥，就是在哪里接受？就是在哪，而且是什么时候点？加了，加了。让我。那。